航飞将新未来的现场，二零一零年已经跨过了，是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的表演进入另外一个高潮。桃园算是偶像剧的圣地，是今天身为偶像剧的成员们啊，每一个人呢都是呢一定有机会来这边拍到戏，没错，不要说什么王仁甫都来这边拍过好几次。哎呀，别这么说，讲到这就汗颜了。其实桃园说实在有非常多漂亮的地方，比如说大溪啊，比如说大溪花海。花海，对，花海广场呢，其实那个地方就有非常多漂亮的这个场景，可以让偶像剧去拍摄。好多戏在这边拍过，是《天国的嫁衣》，没错，《格斗天王》啊，还有呢，《鸟来伯与十三姨》啊。请问一下，这是偶像剧吗？这不算。这算是让大家经典的一些戏剧。是，是有听。透过自己偶像的魅力，能够呢把桃园整个观光带动起来，没错，对不对？裴勇俊把韩国的观光带动起来，我们这边就靠赵又廷了。没错，桃园有很多非常漂亮的地方，从一月一号到一月三号来这边住宿都只要2010元，你看看多好，多棒啊，对不对？希望大家可以到现场来支持。当然，今天还有带来更多更精彩的歌曲，对不对？来，接下来带来什么样的歌曲？接下来要带来《痞子英雄》的主题曲《无赖正义》。无赖正义，来，如果我记得没错，这首歌是赵又廷跟卡尔一起，对不对？欢迎赵又廷跟卡尔，欢迎，谢谢周承恩，谢谢你，谢谢，谢谢，掌声欢迎他们。Happy New Year， 卡尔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卡尔，跟赵又廷一起带来《无赖正义》，送给大家。谁能再走上头，我在被拉扯的时空，伤痕就这么多，所以要改掉什么，等待适合的风带我飞越尽头，曾经脆弱独自承受伤痛，曾经爱过以后心痛，放手人总要学会软弱，充满着这么生活，我的轮廓消失，只留下曾经活着走着，你也能轻松看透，宿命嘲笑我就内心的小丑，把你的神经给我们，我有我的无赖。学会软弱，失控充满挣扎的生活，我的轮廓消失，只留下曾经活着走着，你也能轻松看透，宿命嘲笑我就内心的小丑，我看不透，我有我的
现，我用这一站之前一念，如果生命真的有极限，我会冲破所有的界限，毁灭。正义，好了，新年快乐啦！再跟我们桃园所有朋友说声新年快乐吧！新年快乐，大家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